抓住他们，再来一局吧，冻结吧！你再打，少输就是赢。 该认真一下，尝尝本姑娘的厉害！闷声发大财，嘿嘿，真不懂礼貌。哎呀，一切都是星星啊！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，算你们运气不好。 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，见机就行事。让我摸个鱼吧，拜托！哎呀，服了！要开始了。 怎么？等等，排着，哼，不请自来呢。嘿嘿，一起上，绝不后退。呀，不行不行。哇，嘿嘿，结束了。 咱可没拖后腿，再坚持一下，来点手气，露出破绽了，就是审判的结果。 少输就是赢，嘿嘿，哎呀，速战速决吧，偶尔也该认真一下，尝尝本姑娘的厉害。要开始了，规则就是用来打破的。 见机就行事，哼！真不懂礼貌，会是谁呢？一切都是星星星啊！向开拓者们赐予你真正的祝福吧！祈祷无用啊！哼，你再打！ 等牌就来。
哎呀，哼，歪打正着而已。让我摸个鱼吧，拜托。哎呀，服了。别怕呀，嘿嘿。速战速决吧。停。好，裁决执行。讨厌，不许跑。怎么？要击败他，上个配置得好好准备。这就往下一世过来。先去长存，切忌冲动行事。捧场的人还不少，坏孩子呢？放心吧，准备好释放、反抗、摇摆、沉沦。我无意挑起争端。严死！生死虚实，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放我吧！段天川，灯前秘传，看什么看？跟上我，争斗并无意义。已经结束的过去并不重要，这就万无一失了。升个配置，发现你了。切忌冲动行事。严，怪不了的。准备好释放自己了，反抗、摇摆、沉沦。咯咯咯，看来是赶上一点心意而已，不必在意。谁吗？这么大的钻石送给你，段春春。这首歌送给你。尖叫呢？睡吧。看什么看？呀，捧场的人还不少，跟上我。无意挑起争端。生死虚实，洞天幻化，长梦一绝。你不行，啊，神清气爽。